徐翠萍今日来在我江宁府大堂，为何立而不跪？我上跪天，下跪地，堂前跪我那一双儿老，岂能跪你这狗官不成？你那天官之女，令知书达理，难道你连小礼小仪也不懂吗？哼，莫说是小仪小礼，就是国家大礼，天文地理，本姑娘我无说不通。好大的口气呀！我来问你，这天天有两重，两重怎讲？一乃上天之天，二乃父母头上一层天。天有十万八千星斗，人有十万八千毛孔。天有四时，人有四肢。天有三百六十日，人有三百六十骨节。天有江河水流，人有血脉贯通。天有日月照亮黑夜白昼，人有耳目看遍四面八方。天有风，人有气；天有雨，人有泪；天有不测风云，人有旦夕祸福。好，既知父母乃头上一层天，我来问你，若他们百年之后，该劝今年忠孝，第一年轻孝呢？俺那爹爹亡故，三年忠孝，两年轻孝。你那母亲呢？四年忠孝，三年轻孝。为什么你那母亲比你那父亲孝忠？一个狗官连这也不懂，像我那母亲生我养我不如三年，亲死是他叔，双足是他搀，朝夕常相伴，问寒又问暖，我那母亲待我恩深似海，如此孝忠。我来问你，若说你那伯父亡故，今年忠孝，第一年轻孝呢？两年忠孝，两年轻孝。你那叔父呢？三年忠孝，两年轻孝。这就不对了，你家伯父比你那叔父年长，为什么比你伯父的孝还重啊？狗官真是少见多怪，像你家光姑奶奶年幼之时，我那母亲有时不在房中，你家光姑奶奶我就要啼哭。要是俺那伯父路过我的房门，听见我的哭声啊，有心想进的房中抱上一抱。怎奈大伯之哥不能进弟妹之房，之后就你家光姑奶奶啼哭了。要是俺那叔父听见我的哭声，进的房中抱在怀里，右上一右，转上两转，你家光姑奶奶我就不哭了。因此叔父比伯父恩深，所以孝忠。算你说得过去。我再问你，若是你家本身丈夫死后，几年忠孝，几年轻孝呢？若是我那丈夫亡故，应与父母之孝一样的轻重，三年之内不得穿大红大绿。真不愧天官之女，能说会道。好，我来问你，你头大马官腰细背离素气身穿背离小衫背离小衫里面背离小衫背离小衫里面啊！大胆徐翠萍，是才你亲口演讲，你那丈夫死后三年之内不得穿大红大绿，如今你那丈夫死后三天未过，尸骨未寒，为什么外穿小衣内穿大红，还不由我从年时江儿来？哼，这是丫鬟给我更衣室不小心穿错了，你亲爱我喝一拍火焰，握住吊壶去水平，一面里头不着成
是这样死，够不着我就要动大刑。公馆，奴丈夫金兵把命求，大堂上叫着那啥头功，你却在宁夏不着兵，你比本府要公行，我分明是这叫奸夫把妇撵，我说出奸的是卖命。说情，四道临头犯罪硬，